挑战一天吃海鲜。早上来个虾滑火鸡面开开胃，最近特别喜欢吃这两个搭配。Nice。中午做一个紫乌吃，这里边每一个都带籽，特别香，给它做的麻辣味儿了。好久没吃海肠了，今天晚上做个凉拌海肠，这玩意儿还是那么贵，带内脏称41斤，不带内脏称150斤，我还是少来点吧。回家以后起锅烧水，把海肠放锅里边，不要时间长了，就5秒钟，1、2、3、4、5，直接捞出，马上给它放凉水投凉。咱们先来调味，先来点蒜末、葱丝、香菜、白醋、海鲜酱油，还有辣根，来一勺白糖、香油，最后来一勺辣椒。海肠又脆又鲜，就是这个辣根好像放多了。越辣越想吃。